锦花这个名字呢，无论是在世界各地的越剧迷当中呢，他们的心目中就是一个美丽的符号。她在长期的舞台实践当中呢，逐渐形成了自己独具魅力的表演艺术风格。当然了，也是深受我们观众朋友们喜爱的。首先呢，让我们来欣赏一出传统的老戏《盘夫》。名字土内上，妃子何人放好光？臣凭自断女言地，马首帽上不嫌肥。得着毛儿强似虎，百灵鹦鹉不是鸡呀。小生正用表示欢赞，弟弟正贤冠居三边种子。母亲长日高寿皇封，我本闭门用长公头，可恨年送这老身。上天荒酒一本，生我无巧舌设置，皇上天心善言，将我无奔出西郊，斩首，并将我埋门草。是我改为掌心，大王就母舅家中，不料途中遇到燕母亲官船失去，复将小生也当作小妾做自船草。那燕母亲见我生平出众，将迫我做他命令妻子。大王进都寸百年寿，那老舍喜爱我才貌双贤，就将生女年兰正终身许与我为妻呀！唉，我为父受诽谤，岂能与你见色子女成亲啊？乱人设置乱境啊天，豺狼虎豹盘中间，辅导昏君心善言，却忠良杀生言，有朝一日冤仇报，不开无用奸情天，鸟为郎才园里，来自一子做王门。姑爷罢了，我在历代侍奉小姐到书房这阵，我是蒙了小姐之命，得请姑爷上来。生我要在书房读书，不去。哎呀，姑爷救命啊！小丫头，一不当你，二不骂你，跪下宽缓救命，恰是为何？姑爷不肯上楼台，
唯恐小娇责归，使我得罪了你姑爷，那是飘香的要受家规。南征故若好礼，丧事其实他不该。这真是乌鸦不生凤凰蛋，奸人之女心也坚。哎呀，回之命啊！就是此场女同胞，使我即刻收到。谢姑爷。免得飘香去谁话谁，我长流看他真爱陪。敲几声，引得姑爷上来门。金姑小姐，罢了，姑爷苦孙上来。姑爷他姑爷他即刻上来。哦，是我宠爱人子。我经常与他去山里，姑爷请用茶。官人，请来见礼，请坐。你不是我早就说了。官人，你我夫妻之间，难道是连个称呼都为没有了吗？我叫你官人，你应该叫我娘子。我若是叫你相公，那么你也该完成我一生孝敬。是让你将来有了功名，我若是搀扶你老爷，那么你也该完成我一生夫人。哼，夫妻之间
是连个称呼都为没有了吗？真正岂有此理！奸人之女逃离县，使得我有口难开言。常言道，有理非为是，娘子请来见你。好一个有理的为人，来，从前一礼，请坐。每次茶飘香，请我上楼，为啥不是？贵人，你在说吗？在。在书房么？读书啊？读书？难道是要连夜用功吗？你可知素琴原谅此鬼呀？他倒比起古人来了。官人为妻你可知只买人无才当富贵？你可知周瑜起身兵所困，93年前破江南，113岁风都多，为丈夫离开把书你可叫江太公把人女儿何况你官人少年郎啊！你可知官路词儿为丞相？那官路乃是对民相。你说官路对民相，莫非是罪我罪不偿？并不是罪你罪不偿，为其乃是一笔法。这是笔法，倒就罢了。请我上楼，究竟为啥何事？贵人，我见你终日愁眉不转，不知道贵人你是为了何事？你可知个人是有个人事，我的心事有谁知？别人的心事我不知，你贵人的心事我俩有生是我佛乃是，是非碰到老先师，我来争一波眼儿过此，我从小读过生言诗，我要猜你贵人心中事，我要做公道的老先师啊！这是夸口，那么你就猜猜看。贵人啊，我见你从人门子我不是
儿子，男儿应有四房子，无须挂虑家乡事。奥莫伯子，言我你们私立的难陪你郎并不知，一年家一扫天下得半扫，我好比苦藤高攀你所不是。奥莫伯子，你言我来正长年少，害得你官人少面子。十里红掌到雁门，城里神话谁不知？奥莫伯子，你言我来正容貌称我难陪你郎一在子，夫妻岂可容颜冷，无妨你娘子美貌三心思，真是儿去想。他这不是来拿把子，我来真来猜他心中官人，我才是猜不上了，为妻我倒可有一笔，笔啥好来？官月上安来，我心啊也昏。官人你啥有千金丹，为妻分挑五把金，问君有你来的事啊，你快把真情说让我听啊！我知道今生只生见生女，谁知他父女两条心。我到荒田测拔草，谁知沙土归黄金。难真叹我是真心意，我岂能负他一片心？虽不相见，情欢情，娘子官人，你当我是哪里人？你那是杭州人，我不是现
梦神自守三分瓦，飞苦前跑一片心，挖龙挖虎难挖过，自生自灭不自信。菩萨与他真心强，比比他心是我心。嗨爸，不必拦着下楼去。免得在此路真心。几人啊？结冤家，官居迎来官家样，木兰真不是当初的自干粮。冤家不是真情话，不与我都是埋为我心最长。他有言不女心慌张，他定于心事不肯讲，他知道不是贤当之乱境，我心脏来奔，哎呀，这奔字下面有文章。哎呀，贵人啊，你真正面前莫失家，你在家人跟前莫呀讲，你欺骗不把真心声，我问你要与之为商量啊！我今日不问他真心话，倒是对我心上。我不带子女下来去，我要到书房去问端详。观众朋友，由于健康的原因呢，陆锦花老师啊，今天不能够亲自来参加这个演唱会。但是呢，他从美国写来了一封亲笔信。下面呢，我们就有请他的大弟子曹云娣老师为大家朗读一下这封难得的家书。亲爱的观众朋友们，你们好！闻听陆派弟子要举行联袂演出，我这颗平静的心，霎时激起层层涟漪。我自动下马已经有20个年头了，想不到时至今日，还有这么多热情的观众和朋友牵挂着我，关心着陆派艺术的发展。为此，我彻夜难眠，不敢交集。作为海外游子的我，此时此刻，我真想即刻飞回生我养我的故乡上海。
但是由于健康的原因，我不能前来与大家共同欢乐，还不能为我的弟子们领赏助神，真是十分抱歉特有。落派弟子大多辣没老师的亲授情况下头，靠自家的刻苦钻研自学成才的。对此，我感到十分的欣慰。从总体上来讲，伊拉的成绩还不够强盛，还得要伊拉精神团结，相互切磋，博采众家之长，丰富自家的意念，使落派艺术再上一层。到辰光，我相信广大的观众一定会得更加热爱的支持伊拉的。我相信青出于蓝胜于蓝，祝愿落派艺术的越剧艺术重新走向辉煌。最后，向前来观看演出的领导的观众致敬，向组织和参加这次演出的同仁问好。再一次要祝演出成功。陆锦花。许杰呢是上海越剧院一位非常出色的陆派男小生。接下来呀，他要和绍兴小百花越剧团的台柱子、副派花旦陈飞为大家合作演出《情探》中的活捉王魁这一折。14定水晶地下思想分明，上有那风女长草俏娃我们，西今宵金缕开，有名是谁？对不懂是往事混同于悲。想我王魁自杀在神府以来，蒙那林子小姐对我十分恩爱。王爷是谁？不觉又是生趣。我想在莱阳世界与我那鬼姻妻。在那同音月下，千针定影，长须秀外，而今都成往事了。想当初与娘子心心相印，夫妻们才月下安能私奔，星光彩月华容，无风龙啊意，这仙人是春梦，不可再醒。王总从莱阳回来也罢，鬼影接了我的书信，就在海神庙内，死于生死了。下官虽在禁欲锦绣之中度日，总觉得人世恍惚。桂英啊，桂英，你的英文不要埋怨于我，我也是不得已呀。小楼上初更起，若因花影上相惜。自从休了教子女，精神恍惚为真谛。这
这也是王魁不得已，故为了多情教子女，两面间他与我共晨曦，三更灯火无根基。才知生命生死的大半的恩爱怎能重叠？但请那名声高到来吵不明。对了，下官明日满手佛身去请那名声高道与那教子多人几卷金盆，也就是了。叫他与说不去在那落雨期。这院子到了深秋，也觉得有些凄凉了。明月一日深深情，房内三灯是丢影。耳边像又听得风声起，黄泉光望君不息。是谁来了？你是谁呀？是谁呀？不是臣，只是云呐。莫非我疑心神鬼门，闻声起疾病？满说是鬼神之事不可平行，纵然越轨，我王魁乃是乱子婚大杀夫，又是天子的门生，怕他这什么？马生王魁太喜气，鬼马甄嬛把上元气。君等皆把私疏离，是君乃是教会应在明库而出草，今夜为我有份此生。生生就叫是眷听，又听不见了。莫非是我今日光火所致？妾子有他，不动就叫不往昔，可是是衰败归命。
为我无封门市开呀！王郎开门来，这次又是何人来到此地？啊！定是我那夫人今日备了上好的酒菜与下官赏药，向日等不见，亲自接我来了。哎呀，夫人，你叫丫头来请夜休死了，又何必让你亲自来呀？我这里军灯开门迎亲，外面叫开门的是谁呀？是我啊！你是谁呀？我嘛，是我啊！是夫人哦。真是。是哦，我说是夫人来了嘛。果然是念夫人廉价情谊。开门来了来了，这真是闭门不知风月好，开门迎得晚辈来呀！今日月10岁好，就是风大了一些，将灯都吹灭了。吹灭了也好，你我夫妻在莱阳的时间，不是时常彩灯赏月的吗？哎呀，夫人，休说笑话！你什么时候也到过莱阳来？啊，夫人，请啊！夫人，请啊！啊常员公，你真是贵人多方事。你我夫妻莱阳两贼相亲相爱，怎么先不记得了吗？哎呀，当归，当归，当归呀！本是臣真是贵呀！你不是叫归英吗？啊，真是为妻那我啊！王总从莱阳回来言道，你接了我的书信，已然害上了那事业，生死了啊！啊，那是他传错了，我不诚实。怎么？你不认识？不诚实，当真？当真。果传？果然不诚实，王郎请看，我不分明是你的贵人吗？
既是此，千里迢迢，你是何来的？啊，千里迢迢，郎君来的，难道我谁来不得吗？你来做什么？一来闻知郎君告终，他来何喜呀？事隔已久，还何的什么喜呀？那还来么？我与郎君送药方来了。药方？什么药方？啊呀！王郎啊，你真是一灯红梅一情郎，不记得深夜苦讨人民苦行，天外地动疾病上，东你郎君太衣裳，记得我同情他父西去一去的庙房见高堂，只与你郎君身健康，倒与你上京应是名的金榜，在长亭一匹泪扬，为妻我是实牵挂，也是梦想。你恐你去凭在何方？我是千里迢迢来送羊张呀把玉求情，难得归隐一生。我与他患难相逢才风尘，今日里我怎能留他一片心？怎奈他原本是清流神女，雅花会怎能在玉宇金盆？今朝内有家的一单传扬，岂不是断送我锦绣前程？不然，我便从未再发，这样发不用了。怎么不用了？桂英，你委屈吧，并非我诚心愤你，这是为师所怕，出于父难。你还是委屈吧。王郎，桂英千山万水，历经艰辛而来，你才收留我这个孤苦伶仃的女子吧。哎呀，桂英啊，桂英，我知道你是个好心的女子，你这才子要是被我那夫人知道，这还了得哦！记得当日我与郎君相爱，死不在家，
我常受宝儿的当骂，姐妹们的讥笑，如今皇恩高中，为其反遭受气，我啥是委屈？不要使宝儿的罪孽难困，虽是那些姐妹们，也会一个一个的奚落于我。归因是探报明冷落眼花，我这就郎君令我在府上做一往事情。我也曾观郎君大恩大德却望前年我望在的产生了我，才算是做事情，来也像是受宝儿一边疼。教会这可得自来上吊，何况他现在是花容月貌，上天去亲还亲。莫非王郎已经答应了？我心慌意乱，多谢王郎。他不认字，他定不清我自信一点了上去，总算是我无法做起，常愿公能开一心，虽然我在府上做奴婢，我常盼郎君是成婚，再见三餐无是梦，夜晚来是铺场铁壁清晨，王郎为奴为婢我是甘愿，年来一相守欺凌，哎呀王郎千年万年，万年我是孤苦伶仃少情深，啥许我实常把你用天娘，与好事与过场，不与阳光明早
夫君弟兄空哀鸣，怎奈我子孙到将心，为臣啊！王郎，妻再去，我也有罪。跟我将去做去，我随家一等。归我命苦哎，并非我今日不留情，今日留情只留根。贵爷，我心已决，不必多言。你若再不委屈，我就要成一个冒人官情市场相负之臣。既然我连做奴婢都无此不闻，记得你杀尽世界，我沉溺的就存在，死今晚在身旁吗？那要算财吗？实话对你讲了，那要算财，已成了我与夫人的订婚之信份。你要还，我另外一个接你也就是了。那女孙才是我弟弟媳妇，你呀！休得敷衍，见你把人逼着了，你所谓来养去吧。贵人已是无价可贵的神了。那么，见你王进府这了，你死里门府去吧。死今，你还要我叫贵人再落风尘吗？你居心何甚呐？哎呀，贵人啊，今生是我废了你，原来是与你在一起死路送结不遂。我却不信，不信，我得天门誓。门誓。王魁，你那门氏已经害死了一个叫贵人，你还想再害死一个叫贵人吗？王魁在世之外，凌晨发火，说什么到来生再结识。你今还是要叫贵人一个，你还想我到来生再受折磨？你莫非是白吗？正是贵人归魂到此。我刚才私吞官杀，是指望你有半点诚心，我才少你不是。谁知你竟丧尽天良！好人！
也叫咸阳家，永不弥漫做山崖，引路人何此苦兮家。原来把永生赐与人家，见前面一句红霞，不知是缘定是妙语，正好先去寄所一笑，明日再走，相见埋我。全作古马西亚里雨放他，道衰亡与老道自明呀我。昔有生的原来是首孤苗，这边苦有师傅，那边苦有当家，两帮不仁，只有在此安歇了吧。闻听人言，华山圣母娘娘曾用宝莲神灯指引三界迷路之人，当日一位慈悲的仙子，我理该做好一番呐。华山圣母娘娘在上，若生流言常州及泸州有人弟兄张罗私塾，此番上京赴考，路过华山，才见娘娘先供一些子弟，这个有志屈身支持娘娘啊。四位人共相作，杂碎鲜花，我只与共上手，深深的帮。看娘娘采丫鬟中无用面，不用对人情似发，衣裳也是秋水盈盈，两道妹子原上马，哪里是河水要你数娘人，分明是九天仙女把呀给下。曾言道娘娘是慈悲仙子，为苍生出丧眉，煞费心思，真乃是人间佛度来的事，你莫不全是真孝子。你也心连灯指引迷路卡，先想寂寞无人知。今晚我会要交别的诗句，以表娘母莫孝慈。谢谢。瓦匠啊，瓦匠，
究竟是你想那李仁祥，还是李仁祥想你？究竟你们两个确实相像，还是你就是李仁祥，李仁祥就是你呀？唉，你呀你呀，你真把我捉弄得好苦耶！望丹青，心下长，潘家营三月长，八人寒季即将满，少王我就长把几无自长。天天攀登无消息，夜夜梦为非思量，丹青分明相成江，两副面貌一派模样。望丹青啊，似曾啊相，是真是假，是骗是唱，非猜想。他啥不是画中人？为什么你太神勇都相仿？他啥本是画中人？为什么至今不肯露红章？神像他对我话终于话，说服我与家营一身长。今日脱贫请人香，我定要察言观色推营长。观众朋友，我们都知道陆老师呢，当年是擅长演金声戏的。那么他不但是擅长演金声戏，而且呀，他对斜皮功的表演呢，也受到了观众朋友的喜爱。那我记得在《彩楼记》当中有一场是平雪变宗，吕蒙正呢就是以斜皮声应功的。下面呢，我们就一起来欣赏一下来自嵊州越剧团的裘巧芳和黄美菊为我们再现一下陆老师当年在舞台上扮演穷生的精彩演技。秀才，你是问这做鸡吗？就是吧，是他的，是谁的？是你的，是我的。我存的是良心，这是丁写的作迹哟。秀才，有道是长子满胸怀，良心嘛，随便丁写咯。啊，还为编啊？
那么这小的呢？也是你的，也是我的。哈哈，这真是有招张之谋，乱做便愚做。喏，是为情我的，是你的。你才要来做什么？哎呀，我妈才来帮你呀。就说王母，也不过是要金要玉，要珠要玉。什么王啊，王到那阳上路上去了。我差得要来，就这样一步放一步，我嘛希望到这阳上路上去了啊！疼啊！修人呐，修人，臣生在世，欠不了三千大事。倒是有些修成哪三件大事？那富贵不能淫，威武不能缺，贫贱不能移。别人我倒是不管事，为情我啊倒是见得了。我看你呀，见不了，见得了，见不了，见得了，见不了。当初才来招亲，快乐下哪个不是公子郎身？只为见你才要讲，我爱在不言你人情。才就逃跑，你吕蒙真算不算富贵？不能赢。那孩儿你，那是你我都欢乐，满以为穿白相夫槐花中，谁知他言兵爱妇要开荤，我是事事不从，犯了梦，不奈何夫妻双双理相负，算不算为夫不能求？这贫贱不能弃，你就欠不了喽。我与你共聚还要离，我是十少一人，年少贫，满庭杀数毫无怨言，算不算贫贱不能移？不太能行，万幸过头了你啊！朋友从前有下，你更是孤独而死，四差财你真被用说，多差财你们穷穷什么啊？小人自抠，哼！莫当我今日家逃兵，修子苦莫能逢春，有朝一日告中罪。修什么相夫，亏上你母亲。秀才，你倘然告状，一个人妻子为你生计在患，是苦还喜。我蒙真是功名，事实草芥。我看你呀，
是莫福命当夫人喽。只怕你呀是马府高中，我嘛是有名当夫人的。哦，此次说来，站在面前的是夫人咯。是啊，夫人请啊，老爷请啊，夫人请。此次有偏了，你倒想进去，这急外为平的哦，出了太阳嘛，也是外为平的，平不了，烧不了，洗不清，那是罢了嘛，罢了，你怕，我不怕你。你平得了这劫，竟要来见我；平不了这劫，竟是修见我面。哼，刚进岂可不责？哎呀，我要把这孙秀才气坏了，带我进去与他商议。再去看看。哎呦，好啊，好啊！你官当人，好。你当人，请你当，你进来，我们来当家喽！好，今天我们来当家喽！哎，小两口当家，管着啥狗好管呐？你放下，你放下，你放下，你放下。我要当传定鞋的秀才，传秀才，你休要独裁你。从头到你本是进去文章报，又是讲的是土地与高草。说了本体话，只有这一句才中听啊！你其实话哪一句不中听？哎，你真一句不懂，不中听，不中听，不中听！哎呀，我真要与他说明，他还是那样的固执。我还要吃他一吃。喂，娘开嘞！做什么？你管不他？哈！我都管他不可了！哎，你这去做什么？你有个进来，你进来！喂，穿钉鞋的，你下次再来呀！不要穿钉鞋，要穿凉鞋。你等我们秀才要凭什么出去，叫他个少不难分？哈？什么少不难分？什么少不难分？你。穿钉鞋的，你敢再来，我当断你的根！嘿！哎呀！气死我了！气死我了！哎呀，秀才你。算了，
我真是聪明一世，懵懂一世啊！想他自从大婚姻，少爷却在水晶啊，从不本居远居外，夫妻间患难相持，甚无好。今日里西间举着剑，乃是他母亲是人送人一道，我怎可不问青翁与草爬，东移西踩无论他。这便是何事好命？想小姐平日心情远见亮，定能将我梦珍藏。走上前去把小姐叫，还望小姐莫计较，小姐，方才是我的，不是我怎么为得要来不问青龙造化，东移西踩，实在冒犯了小姐啊！小姐不要生气，梦真与你配离呀，秀才，这种事岂能当作儿戏的？哦，是啊是啊，这是非同儿戏，非同儿戏。像这样的大事，真这个也就算了，非得相顾千里不可。啊，小姐，不要生气，梦真与你这要了你。下次不可是。刚才冒犯了小姐，不必因她高兴。啊，小姐，你是你母亲送银币来了银子的，在那只破箱。哎，皮箱就是皮箱装银子，银子装皮箱。哎，银子啊，银子！我李老爷见了你，我的祈求上来了。想我李老爷上清才死之时，你是长泪长光。如今吕老爷丧亲去世，你却远追高飞，凄清苦恼。来呀，将他拉下去充当死神！哎呀，秀才，你怎么又在发疯病啦 ？no， 我家夫人与你色情来了，此次免去重罪，不当了，还不快到我夫人面前叩头谢恩。小姐，米呢？米、哦、在那只柿子，哎，米的，哦，米的。哎呀，好米呀，好米！哎呀，秀才，连米不成讲，不是也就算了嘛。哎，常言说得好，
此何适当乎？旱地何下土？谁资本种菜，粒粒皆辛苦。这也是。莫道长河多，东江是玉飞，万劫云雾山，一代偏夫妻。哎，我是一对美夫妻。既是美夫妻，怎么懂你是谁的？小姐，生非生也，所能无故，故而能给，是顺我他也。哎呀，秀才，你怎么了？啊，我饿了。哦，我去请你人出来。哎呀，怕是冷了你。不要紧，不要紧，冷着冷来，我能吃。冷言冷语，痛人心哦。小姐，你又累了。秀才，刚才你为何要来？我见你有人于我，叫你人了一问出来。你讲过几句话，你还记得不记得呀？讲什么话？切了再说。你说出去难当，秀才，何谓出去难当啊？这个嘛，你讲过没有啊？讲过的。不过小姐，你听错了。我是今天赶走的时候，封他谢他，无情铁他，我说是无情难当。这稳住，这样好，这样想，何愁自由啊？是夫妻难当，那么不接近你，谁又不接近你？我今天赶走的时候，你失路啊，把我摔了一跤。你见我绳子过来，我用水来接，我说我的水不够劲。你还说大丈夫宁可清贫，不可说富。秀才，谁与清贫？谁与说富呢？这个嘛，有的。不过小姐，你又听错了。我见你成熟的时候慌慌忙忙，怕你当头杀过，所以嘛，叫你这口清贫不可戳破。什么清贫啊、说富啊，没讲过。哎呀！观众朋友，提到黄慧啊，她是上海越剧院一位非常出色的青年演员。那么她对于陆派艺术的痴迷和喜爱呢，可以用4个字来概括了，那就是一往情深。那么今天呢，她要为大家献上她的拿手好戏碧玉簪送凤冠这一折，也是在此答谢她的恩师和所有喜爱陆派的戏迷朋友。那么在这部戏当中啊，扮演李秀英的是原派的花旦方雅芬。不过在这里要告诉大家，她今天不唱原派，唱的是京派。那么张派老生张海玲呢，她要反串老旦，扮演婆婆这个角色。让我们一起来欣赏他们精彩的表演。若临金库中上院，八本全名在红院，今两家增长当上座，为什么不见娘子女若娇？母亲啊，娘子的病体可善愈，拜望母亲去问根愿。我快弄啊，是来不及的。母亲，
听讲，跟哪个嘛见我三姑娘啊？待我唤她出来。好的好的。丞相，哎，好唤小姐出堂。是，有请小姐来了。一旁宽松是娘子。不见娘子心欢喜，娘子见我生怒气。待人在看我眼前，但见他背朝东来，年朝西。当上大人把我下眼眶，羞得我面红耳赤把头低。怪我当初做事错，我只有手捧红冠去北离。啊，娘子，请来见礼。小女秀英擅自做妻，却为人身骨连理，她还是一位千金小姐，我们理该称她一声小姐才是啊！小姐，小生这厢有礼了。谢，我真糊涂。下午有令今朝的中头命上元，他不是上元夫人了吗？我们理该称他一声夫人才对呀！对，夫人，下官这厢有礼了。夫人，我的夫人啊！
家无缘，且听岳林来相劝。当初您娶你到我府，我本是新婚婴儿亲两愿，都只为文有10几年儿你家道尽数偷肉尊，身心差山无夫妻，还得你我化作子业不断缘。今日到集中八路，他用尽心机也望说，是今日眉目下药本有事，我与你夫妻从此再断缘。夫人啊，过去此事你莫再提。你快走关到来进凤关，你不要么多一多女多相劝，害得我是多事多想多心酸。怪爹娘错前错去错配人，配了你这个为心为你为心欢。我也真好声好气好言分啊，你恰是恶言恶语恶配穿。你不该不生不相不离，猜你为什么要满足满心满肉拉装？我自闭呀，受苦受zor受到啊尽，害得我是哭爹哭娘哭丧啊过。既然你是大富大贵的大状元，你就该去娶一个美貌是美算娟。凤冠红得长手酸，离呀离得我两太远。千言万语去相劝，他一点不肯违心转。悲转身来早上宽，见大家就算做房官。上如岳母老大人，我只有恳求岳母去送凤冠。岳母何事？岳母，起来，多谢岳母参在一话。是。秀英儿啊，你莫急先生，
人错心一转。你看他龙门高挑的魁首，平地撑来我心欢。你就该与他夫妻共团圆。秀英儿啊，你曾是忘恩结不关，叫声弟弟听更远，经过里子路远，家中之子你不想到娘亲面前去问问状。那一日庭前把婚开，气得你弟弟乱长短，此情在眼前，弟弟你还未替他来送红花。女儿生娃相见穿，杀得我欲哭难相劝。他穿过玉林千万苦，难怪女儿把我怨。也许要送潼关，你死去送，机遇不济，无关。舅姑，舅姑。女儿总听娘的话，娘去劝她不能违心做。上前恳求老岳母，岳母上元贵的为哪般？大人不见小人过，挽救岳母去送龙关。岳母起来，多谢岳母。岳母站在一边。是。小英儿啊，母亲。免得女儿听娘传，娘子女儿心中怨，要怪奴才不文语，他传统美不气和端。到如今虽落实出愿意命，也许是金榜题名中上元，前番你谁可金富贵，你跨进门关呀，嘿从娘啊娘，难道你前番之事都忘我？可记得我满月自己为娘
金母，只愿娇儿今日谁叫转？可记得母亲你那日到王家，他尽管岳母不教，把母还。可记得刚才你娘亲将儿当，虽着女儿是无底砖，我受过月龄多少气呀！啊娘啊娘，难道你的不记缘？并非女儿心肠啊，此事不要你娘多管，她是过多丈夫儿不愿，管他长远不长远。牛铃，夫妻相传也无用，凤凰万里望长远。有梦，岳母相劝气不听，铁打心肠劝不转，这叫岳龄是好。哎呀，这万句当当两年满，弟弟无事。从前儿理不断，会将秀英我得看，此今他不肯接梦关，万顷爹爹去相劝。小畜生，年少无知，撒祸端，望水云草读书卷，在家不听娘教训，焉得媳妇受了劝，为父不管家中事，有权随你娘去劝。母亲，做啥？娘子不肯接梦关，盼望母亲来去劝。母亲，媳妇大娘、爷娘的喊话都不肯听着，阿婆的喊话伊也是不肯听的。做娘的不气得了没？母亲，你去相劝，娘子她一定会听的。去呀！发去，哎呀，去呀！发去，当真不去，你发去没事干？发去。你把母亲姑娘去相劝，我中上月也望转，主人一声空接他，我只有归三把了心啊！阿玲啊，侬到啥地方去了？阿玲啊，我要做和尚去。哎呀，和尚做不得个呀，和尚做不得个呀，和尚。刚好，
让我去倒倒煤块。多谢母亲。哦，是。我的心肝宝贝啊，娘子，母亲的话你可要听哦。那么侬自家来说。母亲，叫声媳妇我给娘，心肝娘哎呀宝贝娘，阿玲是我个寿星娘，媳妇大娘侬是我个寿贝娘，寿星寿贝都是娘。老太婆舍不得那两块肉，媳妇啊，侬尽快快来娶我啊！演得媳妇来听不阿玲从前得亏侬哪位今朝别再是来认错，侬可以回到西呀回到东啊，谁苦头归的是红啊呼，媳妇侬三百不离，一是长远不足要去湖上做，该种就叫也是包啦。侬爷俩媳妇就好结了个，轻松步步接凤冠，高明夫人与侬做啊，为凭你们老婆婆，你何必苦苦相救？夫妻不是监狱，为我是不明不白受折磨，折磨媳妇算聪明，幸亏婆婆相救呀我。婆婆啊，我不娘与他夫妻我，只好辜负你老婆啊。媳妇侬是月亮方正的眼拉口，不也都来么两也都，千错万错是阿玲错，我不不对侬总不错。媳妇侬今朝夫妻哦，我一家断句没落花火。媳妇侬啥不跟夫妻话啊？我个问人家要结婚，竹林有山要带领，我王家后头要带下河。岂不是衣裳欢喜衣裳空？我养什么儿子我做什么婆？媳妇啊，侬马个人情结婆婆，手下凤冠夫妻婆啊！媳妇，婆婆啊，我不愿与他夫妻我，我情愿一座端堂来奉公我情愿一座端堂来奉公我，真是我爷为个好。
了夫妻和睦嘛。自比农张元贵的妻人啦，错。他呀母亲，儿乃是天子门生，辛苦长远，怎苦向娘子下跪呢？哦哟，啥个天子门生辛苦长远，老婆都认不着公仔。哎呀，是呀，哎呀，我去了，细心呀。母亲，母亲，这梦过呀呗，2、3千岁，哈哥，请公公的娘原谅我。亲家，日当拜的巨宴，亲家请。哎，娘子，你到哪里去？喏，下官这厢有礼了。西家，那孩来么？我与郎君送雅芳来了。雅芳？什么雅芳？啊呀！王郎啊，你真是一灯红门一情郎，不记得深夜苦讨在宁苦行，天安地动疾病上，多年郎君太衣裳，记得我动情他妇西去一去的庙房见到堂，只与你郎君身健康，倒与你上京是名一金榜，在长亭一匹泪扬，为妻我是1000挂也是梦想，你空你去凭在何方？我是千里迢来送阳张呀把玉酒的，难得归恩一生，我与他患难相逢才风尘，今日里我怎能留他一片心？怎
内他原本是清流神女，雅花会怎能在玉宇金盆？今朝内有家的一单传扬，岂不是断送我锦绣前程？贵爷，我必送回再发，这样发不用了。怎么不用了？贵爷，你委屈吧，并非我诚心愤怒，这是为师所迫，出于无奈。你还是委屈吧。王郎，贵人千山万水，历经艰辛而来，你却收了我这个孤苦伶仃的女子吧？哎呀，贵人啊，贵人，我知道你是个好心的女子，你这次要是被我那夫人知道，这还了得哦！记得当日我与郎君相爱，死不在家。我常受宝儿的当骂，姐妹们的讥笑。如今王郎高中为其烦躁受气，我啥是委屈？不要是宝儿的灾难难困，虽是那些姐妹们也会一个一个的喜乐于我。贵人试探报名，冷落眼花，我只求郎君留我在府上做一往事情。我也曾观郎君恩大德去往郎千年我光泽的产生了我，才算是做事情，来也像是翠宝儿一边疼。教会这可得自来上吊，何况他已算是花容月貌。王郎，上天去亲怀妻，莫非王郎已经答应了？我心慌意乱，多谢王郎。看他不仁慈，他定不轻自信一点了郎君，总
算是我无法做起，常愿公能开一心，虽然我在府上做奴婢，我常盼郎君是成婚，才见三餐无是梦，夜晚来是铺场铁壁清晨。王郎为奴为婢我是欢愿，年来一相守欺凌。哎呀，王郎千百年万百年，万年我是孤苦伶仃少情深，啥许我实常把你用天娘，与好事与过场，不与阳光明早君弟兄空哀鸣，怎奈我是顺道将心，为臣啊，王郎，妻再去，我也有罪。跟我将去做去，我随家一等。又将真情诉妻听，真乃是又是妻子又是人。常言道，龙生子说三分话，啼哭先抛一片心。挖龙挖虎难挖破，自生自灭不自信。我才与他真情讲，比比他心是我心。爸，不必拦着下楼去。免得在此无真心。回来做嘞！是让我与你这种几人啊，既愿将欢聚迎来欢聚阳，木兰真不是当初的自干娘。那冤家不是真情话，不与我都是埋为我心最长。他有言不女心慌张，他定有心事不肯讲。他知道不是贤当之乱境，我心脏来奔。哎呀，这奔字下面有文章。哎呀，贵人啊，
你真人面前莫失家，你在家人跟前莫显强。你欺骗不把真心声，我问你要与是谁商量啊？今日不问他真心话，都是对人挂心上。我不带子女下来去，我要到书房去问端详。观众朋友，由于健康的原因呢，陆锦花老师啊今天不能够亲自来参加这个演唱会，但是呢，他从美国写来了一封亲笔信。下面呢，我们就有请他的大弟子曹云娣老师为大家朗读一下这封难得的家书。亲爱的观众朋友们，你们好！闻听老派弟子要举行礼美一出，我这颗平静的心，霎时激起层层涟漪。我自动下马已经有20个年头了，想不到时至今日，还有这么多热情的观众和朋友牵挂着我，关心着老派艺术的发展。为此，我彻夜难眠，不敢交涉。作为海外游子的我，此时此刻，我真想即刻飞回生我养我的故乡上海。但是，由于健康的原因，我不能前来与大家共同欢乐，也不能为我的弟子们领上殊胜，真是十分抱歉特遗憾。老派弟子大多辣没老师的亲授情况下头，靠自家的刻苦钻研自学成才的。对此，我感到十分的欣慰。从总体上来讲，伊拉的成绩还不够强人，还得要伊拉精神团结，相互切磋，博采众家之长，丰富自家的意念，使老派艺术再上一层。到辰光，我相信广大的观众一定会得更加热爱的支持伊拉的。我相信青出于蓝胜于蓝，祝愿老派艺术的越剧艺术重新走向辉煌。最后，向前来观看演出的领导的观众致敬，向组织和参加这次演出的同仁问好。再一次遥祝演出成功。陆锦花。许杰呢是上海越剧院一位非常出色的陆派男小生。接下来呀，他要和绍兴小百花越剧团的台柱子、副派花旦陈飞为大家合作演出《情探》中的活捉王魁这一折。18金水晶殿下，思想分明。上月那风雨长草，悄话我们。西今宵，金缕开，月明似水。
不动，是往事混动于悲。想我话亏，自13岁生父以来，蒙那林子小姐对我十分恩爱。万一14岁，不觉又是生去。我想在来阳世界与我那鬼姻去。在那红映月下，千针定定，长须秀外，而今都成往事了。想当初与娘子心心相印，夫妻们在月下安能私奔，星光彩月华容，浮风龙啊影，这仙人是曾梦，不可再醒。王总，总来呀，回来也罢。鬼影接了我的书信，就在海神庙内，死于生死了。下官虽在禁欲锦绣之中度日，总觉得人世惶恐。鬼影啊，鬼影，你的英文不要埋怨于我，我也是不得已呀。小楼上初更起，若樱花影长相惜。自从休了教子女，精神惶惑为真谛。这也是惶愧不得已，故为了多心教子女，两年间他与我共晨曦三更灯火无根基，才知生命生死别，百般的恩爱怎能容敌？但请那名声高到来唱不明。下官明日满身浮生，去请那名声高道与那教子多年积卷，今分也就是了。叫他与苏伯去在那落雨期，这院子到了深秋，也觉得有些凄凉了。明月一人深深情，房内三灯是对明。耳边像又听得风声起，黄泉光望去不息。四月下雨，是谁来了？你是谁呀？是谁呀？不是臣，只是云呐。
莫非我疑心神鬼吗？我浑身起鸡皮。哎，满说是鬼神之事不可平行。纵然有鬼，我王奎乃是乱子混大杀夫，又是天子的门生，怕他这什么？马生王奎太喜气，鬼马怎管把上元气？君等皆把世俗理，此曲乃是教会因在明课而出场，今夜为我有份此生。生生就叫是眷侣，有听不见了，莫非是我今人光火所致？且自有他，不动就叫不惋惜，可是是衰败鬼迷。封门是开呀！王郎开门来，这次又是何人来到此地？啊！定是我那夫人今夜备了上好的酒菜与下官赏药，像是等不见，亲自接我来了。哎呀，夫人，你叫丫头来请夜休事了，又何必让你亲身来呀？我这里
举迎灯开门迎去，外面叫开门的是谁呀？是我啊！你是谁呀？我嘛是我是啊！夫人哦。真是。是哦，我说是夫人来了嘛。果然是严夫人廉价情谊。开门。来了来了，这真是闭门不知风月好，开门迎得晚辈来呀！今日月10岁好，就是风大了一些，将灯都吹灭了。吹灭了也好，你我夫妻在雷阳的时节，不是时常吹灯赏月的吗？哎呀，夫人，休说笑话，你什么时候也到过莱阳来？啊，夫人，请啊，夫人，请啊！常云公，你真是贵人多旁事。你我夫妻雷阳两贼相亲相爱，怎么先不记得了吗？哎呀，当归，当归，当归呀！本是臣真是贵呀！你不是叫归英吗？正是为妻那我啊！王总从莱阳回来言道，你将了我的书信已在海上庙内事业生死了啊！啊，那是他传错了，我不诚实。怎么？你不认识？不诚实，当真？当真。果传？果然不诚实，王郎请看，我不分明是你的贵人吗？即使此，千里迢迢，你是使我来的？千里迢迢，郎君来的，难道我谁来不得吗？你来做什么？一来闻知郎君告终，他来何喜呀？事隔已久，还何的什么？常言道，有理非为是，娘子请来见你。好一个有理的为人，来来来，从前一礼，请坐，请坐。女子茶飘香，请吾上楼，为啥不是？贵人，你在书房？在书房么？读书啊？读书？难道是要连夜用功吗？你可知素琴原谅此故呀？他倒比起古人来了。啊，贵人啊！
气势并速宽，93年间破江门，113岁封都督，为丈夫立改把书你可叫江太公把人女儿何况你官人少年郎啊，你苦子归路子儿为丞相，那官路乃是对民相，你说官路对民相，莫非是罪我谁不偿？并不是罪你罪不偿，为其乃是一笔罚。既是必罚，倒就罢了。请我上路，究竟为啥何事？贵人，我见你终日醉眉不转，不知道贵人你是为了何事？你可知个人是有个人事，我的心事有谁知？别人的心事我不知，你贵人的心事我了知。有生是我佛乃是，是非碰到老先师，我来争一波眼儿过此，我从小读过生言诗，我要猜你贵人心中事，我要做公道的老先师啊！既是夸口，那么你就猜猜看。贵人我见你从人们之人，莫不是理想尊公正贵子。我用苍多情的付错数，何受善公这贵子？莫不是你离家出去私相亲，一人人外人男儿应有四房子，无需挂虑家乡事。莫不是言我你们私立的难配你郎并不知，你年家一扫天下得不少，我好比苦藤高攀你所不是。莫不是你言我来争长脸少，害得你贵人少面子。十里红掌到雁门，城里神话谁不知？莫不是
容貌称我难陪你郎一在夫妻凄苦容颜冷，无妨你娘姊妹貌三心思，真是儿去想。他只不是来拿瓜子，我难真难猜他心中人。我才是猜不上了，为妻我倒可有一笔，笔啥好了？官知他父女两条心，我到荒田测拔草，谁知沙土败黄金，难真叹我是真心意，我岂能负他一片心？相见情欢喜，娘子官人，你当我是哪里人？你马上再生子，我不是贤堂是暖情。什么？为什么你是暖情人子？来我笨什么？笨讲啊！笨什么？只要一提到陆锦花这个名字呢，无论是在世界各地的越剧迷当中呢，他们的心目中就是一个美丽的符号。他在长期的舞台实践当中呢，逐渐形成了自己独具魅力的表演艺术风格。当然了，也是深受我们观众朋友们喜爱的。首先呢，让我们来欣赏一出传统的老戏《盘夫》。名字土内上，
妃子无人放好光。臣凭自断女言地，马首冒上不嫌飞。都说毛儿强似虎，百灵鹦鹉不是鸡呀。小生正用表示欢章，弟弟正贤官居三边种子。母亲长日高守皇宫，我本闭门用长公头，可恨年送这老身。上天荒酒一本，使我无巧舌失职，皇上听信谗言，将我无搬出西郊，斩首，并将我埋门草。是我改为掌心，大王就母舅家中，不料途中遇到燕母亲官船失去，复将小生也当作小妾做自传草。那燕母亲见我生平出众，将迫我做他命令继子。待王京都寸百年寿，那老舍喜爱我才貌双贤，就将生女年兰正终身许与我为妻呀！唉，我为父受非报，岂能与你见色子女成亲啊！乱人设置乱境啊天，豺狼虎豹盘中间，辅导昏君心谗言，却爱忠良杀生言，有朝一日愿受报，不开无用奸情天，妙为郎才园里，来自一子做王门。见姑姑爷罢了，我在历代侍奉小姐到书房这是。我是蒙了小姐之命，得请姑爷上来。生我要在书房读书，不去。不去。哎呀，姑爷救命啊！小丫头，一不当你，二不骂你，麾下宽缓军令，恰是为何？姑爷不肯上楼台，唯恐小姐要责怪。使我得罪了你姑爷，那是飘香的要受家规。兰正主说好礼，丧事其实他不该。这真是乌鸦不生凤凰蛋，奸人子女心也坚。此场女同胞，生我即刻受到。谢姑爷，免得飘香
去手话在，我长路看他真爱陪。我才细听家话声，我望穿青山把关人等。亏得我这是梨花敲几声，引得姑爷上来门。金姑小姐，罢了，姑爷哭声上来。姑爷他姑爷他即刻上来。哦，是我宠爱人子。姑爷，我家小姐宠爱人子。我见他心欢喜，他见我生母亲，尤其当作父亲呀，我经常与他去山里。姑爷，请用茶。贵人，请来见礼。请坐。你不是我早就说了。贵人，你我夫妻之间，难道是连个称呼都未没有了吗？我叫你贵人，你离开叫我娘子。我要是叫你相公，那么你也该完成我一声小姐。是让你将来有了功名，我要是称呼你老爷，那么你也该完成我一声夫人。哼，夫妻之间难道是连个称呼都未没有了吗？真正岂有此理！奸人之女逃离前，使得我有口难